要你第一步你踏了出去以后，后面一切就会海阔天空，很多的资源会不断的来连接你。这个我觉得就是我们自己那个心理战克服了，发现真的是我们也蛮精彩的。以后游客越来越多的话，搞不好这边的居民然后越来越活络更好。那我觉得说有梦最美，逐梦踏实，那我们一定要踏实就要逐梦。自然而然你融入这个团体之后，你就觉得说你是一份责任。